弟兄姐妹平安，欢迎参加今天的网上主日崇拜。我们一起来读诗篇62篇1到8节。我的心默默无声，专等候神。我的救恩是从他而来，唯独他是我的磐石，我的拯救。他是我的高台，我必不肯动摇。你们大家攻击一人，把他毁坏，如同毁坏歪斜的墙，将倒的壁，要到几时呢？他们彼此商议，专要从他的尊位上把他推下。他们喜爱谎话，口虽祝福，心却咒诅。我的心哪！你当默默无声，专等候神，因为我的盼望是从他而来，唯独他是我的磐石，我的拯救，他是我的高台，我必不动摇。我的拯救，我的荣耀都在乎神，我力量的磐石，我的避难所都在乎神。你们众民，当时时倚靠他，在他面前倾心吐意，神是我们的避难所。阿爸父神，亲爱的主，当我们看到今天在全世界各地发生的天灾人祸时，我们就真知道你再来的日子近了。主，你正在震动我们的国家，你正在震动我们的生命。主，求你坚固我们的教会，让我们心存盼望，盼望你那不能震动的国从天降临。主，求你帮助我们，在你的心意中来祷告，来寻求你，寻求你对我们的启示和策略，帮助我们教会知道如何在这个快速变化的世界中来跟上时代转变的脚步，来进行改变和转型。求你继续带领我们的教会健康的成长。主，我也为准备受洗的苏珊的儿子 Alex 祷告，求你的圣灵充满他，让他明白他所信的救恩是确实的，明白受洗的意义，预备好自己接受主你的洗礼，让他的属灵生命有一个新的开始。主，我也为 David 和 Alex 的儿子 Peter 祷告，感谢你，他顺利地完成了在康奈尔大学的学习，即将前往加州开始暑期的工作，求你赐给他从你而来的智慧，在新的地方、新的环境，依靠你过得胜的生活。主，求你苏醒我们的灵魂，使我们能够警醒祷告，面对这个动荡不安的世界。求你帮助我们忍耐等候，坚固我们的心，使我们在平安中度过每一天。看呐，农夫忍耐等候地里宝贵的出产，直到得了秋雨春雨。我们也当忍耐，主坚固我们的心，直到主来。主，求你今天使用你的仆人任牧师，
求你通过他对我们每一个人说话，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Thank you.
有两件事情要向大家报告。第一个是7月10日教会的洗礼，洗礼是一个外在的行为，象征着我们内在的真实，就是象征我们相信耶稣基督是我们的主和救主。在洗礼中，我们承认耶稣是道成肉身的神的儿子，他在十字架上的牺牲，把我们从罪恶中救赎出来，并使我们与神永远和好。受洗的目的是我们委身于基督的公开见证，这是我们成为门徒的第一步。根据《使徒行传》8章26到39节，教会将在7月10日星期六上午11点进行户外洗礼。如果你在7月10日以前在14岁或者以上，并且想受洗，请你在5月30日之前联系教会任何一位牧者，报名受洗的人将在6月份接受洗礼课程。第二个是新的执事提名，感谢本届执事会的忠心、勤劳、爱心的侍奉，我们为今年即将结束任期的各位执事感谢神。他们是 Michael Lim、Jerome Quirk、Brian Lim、Rowan Goschetko、Carlos Hui、Andrea。On Kurt T. Alex T. Patrick Lim，我们也感谢神赐给我们有6位的新执事的提名，他们分别是 Rowan Goschetko，他是第二届的任期；Carlos Hui，他是第二届的任期；Jerome Quirk，他也是第二届的任期；Brian Lim 也是第二届的任期；Kevin Lim，他是第一届的任期。还有 John C 是第一届的任期，在即将召开的会友大会上，教会将批准这些被提名的新执事加入两位尚在任期之内的执事，就是 Helen Uncle 还有 Nancy Liu，他们共同组成新一届的执事会。Thank you.
今天我们请到了北约恩典福音堂的任大力牧师为我们讲道，他讲道的题目是读启示录的基本态度，经文是在启示录的1章1到20节。耶稣基督的启示就是神赐给他，叫他将必要快成的事指示他的众仆人，他就差遣使者晓谕他的仆人约翰，约翰便将神的道和耶稣基督的见证，凡自己所看见的都证明出来，念这书上预言的和那些听见又遵守其中所记载的都是有福的，因为日期近了。约翰写信给亚细亚的7个教会，但愿从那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神和他宝座前的7灵，并那诚实做见证的，从死里首先复活为世上君王元首的耶稣基督，有恩惠平安归于我们，归于你们。他爱我们，用自己的血使我们脱离罪恶，又使我们成为国民，做他父神的祭司。但愿荣耀全能归给他，直到永永远远。阿们。看哪，他驾云降临，众目要看见他，连刺他的人也要看见他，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他哀哭。这话是真实的。阿们。主说，主神说，我是阿拉法，我是欧米伽，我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我约翰就是你们的弟兄和你们在耶稣的患难、国度、忍耐里一同有份，为神的道，并为给耶稣做的见证，曾在那名叫拔摩的海岛上。当日我被圣灵感动，听见在我后面有大声音如吹号，说你所看见的当写在书上，连与达与里以弗所、士美拿、别加摩、推雅推拿、萨迪、菲拉铁菲、老底加那7个教会，我转过身来要看是谁发声与我说话。既转过来，就看见7个金灯台，灯台中间有一位好像人子，身穿长衣，直垂到脚，胸间束着金带，他的头与发皆白，如白羊毛，如雪，眼目如同火焰，脚好像在炉中锻炼光明的铜，声音如同重水的声音。他右手拿着7星，从他口中出来一把2刃的利剑，面貌如同烈日放光。我一看见，就扑倒在他脚前，像死了一样。他用右手按着我，说：不要惧怕，我是首先的，我是末后的，又是那存活的。我曾死过，现在又活了，直活到永永远远，并且拿着死亡和阴间的钥匙。所以你要把所看见的和现在的事，并将来必成就的事，都写出来。论到你所看见在我手中的7星和7个金灯台的奥秘，那7星就是7个教会的使者，7灯台就是7个教会。愿主祝福他的话语。对现代基督徒来说，启示录是一卷很隐晦难懂的书，也是一本很让人着迷的书，尤其是当环境变得恶劣，似乎末期即将来临的时候。然而，我们怎样才能真实理解启示录的资讯呢？我们要用什么心态来读启示录，才能从中真正得益呢？首先，
需要留意启示录的时代背景和文体。在第一世纪，基督徒是少数中的少数，不但被犹太教的人排斥，更活在独裁专制的政治体系之下，随时都有生命危险。他们生活中熟悉的经历是死亡和惧怕，对于这些处于弱势的人，心中充满了各样的问题：这世界还有上帝吗？为什么上帝迟迟不主持公道？死了怎么办？我这样坚持信仰值得吗？第二，启示录是以复活的基督为中心，复活的基督借着启示录的信息安慰和鼓励那些活在死亡和惧怕之中的人。第三，神鼓励我们念启示录，听启示录，然后照着遵行，以便得到神的祝福。愿启示录能让习惯忧虑和惧怕的我们，在当下活出那植根于基督受死、复活与再来的伟大盼望。弟兄姊妹平安，很高兴今天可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神的话语。疫情期间有些遗憾不能够跟大家见面还记得两年前的时候跟大家一起敬拜，非常的喜乐，盼望这个疫情能够很快的结束以至于我们可以有见面的时候。好，我们在聆听神的话语之前，我们一起先来祷告。恩典主，我们感谢你召聚我们来敬拜你，感谢你圣灵的同在，主啊，把你的爱充满在我们的心里面，有从你来的平安。主，我们也恳求你光照我们，让我们能够聆听你的话语，得到你生命活水的喂养，得到你的真理的光照。主，我们感谢你，我们等候聆听，求你亲自对我们说话，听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今天呢特别想跟大家分享怎么样子读启示录因为呢这个启示录呢好像是特别的合乎我们这个时代的需要像大家都知道启示录是讲末世那末世呢这个字呢有两个意义第一个呢当然就是说是讲这个结束现存时代的完结人类的终局，这个世界这一个时代有一个结局，有一个结束的时候，那启示录是讲到现存世代的完结，人类的终局。但是末世也有另外一个意思，另外一个意思是什么呢？就是指基督徒和教会，我们的人生，我们是有一个目标的这一个终局是我们的目标，我们的目标是神要给我们的新天新地那我们朝着那个目标去就是我们人生的目的，我们在这个世界上生活的目的是为了那一个目标的。那我们看到今天这个时代特别环境变得恶劣看起来让人感觉这个末期似乎即将来临我们首先这个瘟疫这个瘟疫的流行让我们看到全人类都在这个死亡的阴影笼罩之下，我们都活在这个惧怕之下那么同时呢很多年了这个我们看到环境越来越恶化，我们生存的这个地球环境越来越恶化，水污染、土污染空气污染那么气候也变得非常的恶劣我们看到说上个月这个气温超乎寻常的低，那么这几天突然之间一下子就又进到夏天了很快这个温度就升高了，这个气候这个大起大落这个是环境恶化的表现让人感觉到这个地球好像快要到它这个使用期结束的时候那我们的社会我们的社会充满暴力充满暴力我们看到国家和国家之间在疫情之间也不消停这个以色列那边
这个疫情的情况好，稍微好一点啊，以色列跟巴勒斯坦又打起来。那在过去这一年，其实也有不少的战争啊，在前俄罗斯阿塞拜疆和亚美尼亚，然后乌克兰和俄罗斯，那么在中国跟台湾很多的紧张的气氛有的时候也是这个战争非常的残暴。那么就算是没有战争的地方，我们看见美国也常常发生暴力事件啊，去年一年很多的暴力事件现在还没有完全的消停社会这个犯罪率越来越高很多的谋杀凶杀的事情。那么同时呢，这个社会也越来越变得庸俗化。那么我们看到这个拜金主义消费主义，整个社会人类都追求娱乐在这个娱乐到死的一个状态的里面这个社会越来越庸俗化，人只看到今生只看到现在，只追求肉体的享受那么在这样的一个环境的里面如果我们读启示录的时候我们看到启示录教导我们我们要把眼光放得长远要在这一个好像末世即将来临的时候专注我们的终极目标，为上帝给我们命定的目的而活。那么我们就是读启示录的时候，会帮助我们能够有一个目标，有一个方向，能够活得更加的整全。但是呢，启示录呢也是一卷极其隐晦难明的书卷在三年多前快4年了这个2017年的9月21号，我突然收到一个弟兄的发给我一条信息，他说你知道吗？再过2天启示录12章的预言就要应验了看得我一头雾水他发给我一个链接我就上那个链接去看看到底什么叫做启示录12章的预言就要应验了。原来是这样的启示录第12章的1到2节是这样说的。他说：“天上显出大异象来，有一个妇人身披日头，头戴月亮，头戴十呃身披日头，脚踏月亮，头戴12星的冠冕，怀了孕，在生产的艰难中疼痛呼啸。”那这个链接上怎么说呢？他说：“这个。”2017年的9月23号是犹太历的追缴节第二天我们会见到一个非常重要的天文奇观这个怀孕生产的妇人的天象，正好应验了启示录12章1到2节的预言。他说这一天呢，这个木星进入处女座在这个其中呢这个好像正好像这个生产之前的10月怀胎那么在这个今年的9月10号，木星会从处女座出来就是生产，就是在9月23号这一天的天空会显出启示录的大异象出来。这个时候呢，说处女座呢正好肩上是月亮肩上是太阳脚下是月亮，头上呢是狮子座的9星和3个行星组成的冠冕。那处女座的象征那个妇人木星呢是太阳系最大的行星，也称帝王星象征要生产的男孩那么这个正是呢启示录所在有一个妇人身披日头，脚踏月亮，头戴12星的冠冕。这一个天文现象另一个奇特之处是人类以往6000年未来1000年都不会发生的天文事件这个听上去真的是非常的奇妙这个 very fascinating 是不是可是呢，这样子解释启示录对吗？这个就是我的疑问启示录凭什么这样子来解释那我们到底该怎样子解释启示录？那当然的，这个只是其中的一个例子这个启示录有很多奇怪的事情对这个在历史上面很多对启示录的奇怪的解释。那么可能大家挺熟悉的就是说很流行的一个说法，说666是指人体的芯片这个说这个666是兽的印记如果这个人体里面植入这个芯片的时候因为里面
这个有三个数字包含在里面，是有666啊，所以呢这个人就属魔鬼了啊，就属于那个启示录13章里面讲到的那个兽了啊，这个啊这是非常流行的讲法。那啊在啊20多年前我刚信主的时候啊，常常有啊牧者说，哎呀我们现在是处在老底嘉时代啊。那老底嘉时代是什么呢？啊，这是启示录讲到的七个教会的最后一个教会啊。那我当时就听得一头雾水啊，这个七个教会怎么变成了教会的七个时代呢？啊，凭什么这样子解释呢？有什么根据呢？啊，那么啊，在当时啊，这个几十年前，这个欧洲共同体刚成立的时候啊，有人就说这个启示录十三章的啊，这个十角七头的怪兽啊，这个预言应验了啊，因为呢，这个啊启示录啊，这个说那个怪兽是十角七头啊，是指一个帝国啊，那个欧洲共同体刚成立的时候，正好是10个国家啊，十个角。啊，那么啊，可是呢，后来当然欧洲共同体啊不断的增加，远远不止10个国家了啊。那还有呢，啊，我们知道启示录里面讲到说，这个基督要来到世上，要再来的时候，要在地上啊作王1000年啊。那啊，这个就有解释上的争论啊，到底是在啊大灾难之前啊基督来做王呢，还是大灾难之后基督来做王1000年呢，还是说这个啊千禧年只是一个象征的说法啊，这个并没有真正的一个1000年啊做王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啊。那这个在教会啊这三派之间有很大的一个争论啊。我现在牧养的教会啊是前千禧年派的，所以呢啊我啊要到这个教会牧会的时候要接受教义上的考试啊，他们就要问我到底是前千禧年派呢，还是后千禧年派，还是无千禧年派啊。假如我不支持前千禧年派的立场的时候，那么我就不能够在这个宗派里面牧会啊。那么这些说法啊根据到底是什么呢？我们到底该怎样理解啊启示录呢？我们到底怎么样子啊真实的理解启示录的信息啊，要怎么样子用什么心态来读启示录才从中真正得益呢？啊，那这个解释启示录啊，明白启示录是啊很复杂的事情啊，有很多需要学习的。那今天呢啊这么短的时间不可能啊讲这些的事情都讲完了啊，但是呢我希望跟大家啊来分享啊读启示录一些最基本的一些要素啊，最基本的一些进入啊，那以至于我们读启示录的时候啊，我们可以啊懂得啊怎么样子去理解明白啊，让我们在读启示录的时候受益啊。我想呢就是这个解读启示录要考虑啊三个基本的要素啊。第一个呢就是说这是一封书信啊，这是一封书信，那我们要了解啊当时写作的背景和当时作者啊和读者他们所用的语言，所以呢要明白当时的读者处境和文体。那第二个呢，读任何书卷我们一定要了解它的整体啊，要抓住它的中心啊，那这样的话呢才能够啊正确的理解这个啊，你不能够把啊其中的一个东西啊分出来啊，单单的去啊有一些奇妙的东西去解释另外的一些事情啊。那么还有呢啊，最重要的因为是书信啊，那啊这个写信的目的是什么，写信者的目的是什么，他要跟当时的读者，那我们呢也是啊这个受信人啊，我们是现在的受信人，那么我们这些读者这个有什么关联啊，那个目的是什么。首先我们来看啊这个启示录1章啊4节到5节啊第9节啊特别讲啊约翰介绍自己，他说啊他写信给亚西亚的7个教会，但愿那从啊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神和他七宝座前的七灵，并那诚实做见证从死里首先复活为世上君王元首的耶稣基督，有恩惠平安归于你们。我约翰就是你们的弟兄，和你们在耶稣的患难国度忍耐里一同有份，为神的道并为给耶稣做的见证，沉在那名叫拔摩的海岛上面啊。那么我们看见啊，约翰啊是真有这个人啊，他应该是啊
耶稣的使徒啊，约翰，那写信给亚细亚的七个教会。那这个亚细亚是当时罗马帝国的亚细亚行省啊，是差不多是今天土耳其那一带啊。那亚细亚那七个教会就是啊，启示录第二章、三章讲到七个教会，那七个城市是实实在在啊，在亚细亚省的那七个城市，而且这七个城市当时都有教会啊。那啊，所以这个信呢是实在的啊，写给当时的啊那一些的基督徒的。那么啊，他们在一个什么样的处境里面呢？啊，约翰讲到说，他说我和你们在耶稣的患难国度忍耐里一同有份，就是说啊，当时的教会啊是在逼迫之下，是在患难的里面啊，他们呢，同时呢，他们也在啊为天国的福音啊做见证，传扬天国的福音。那么在患难的里面，他们忍耐忠心。那当时啊，约翰呢啊领受这个启示录的信息，他是在啊，流放当中，是啊，在那个啊叫做拔摩的海岛之上啊，这个拔摩的海岛今天还在啊，是在啊地中海接近塞浦路斯的一个小岛啊。那在那个里面啊，是确实是当年流放犯人的一个地方啊。所以呢，那么在啊这一段经文里面，我们看到当时的啊时代背景和文体的几个事情啊。一个呢，就是说当时是啊第一世纪末，那么是在啊罗马帝国的统治之下。那时候罗马帝国啊这个统治啊这个啊整个的欧洲啊，还有呢啊北非啊，还有这个西亚啊，很庞大的帝国。那这个帝国呢啊，它这个啊什么宗教都有啊，包罗万象啊，万神啊，罗马有万神殿啊，包容所有的啊宗教。那么同时呢啊，因为啊帝国这个他的啊这个繁荣兴盛，所以呢帝国的皇帝凯撒啊受到崇拜啊，也被当成神来拜啊。那么当时的教会呢是少数啊，他们啊这个传福音啊，圣灵工作啊，教会增长很快啊，是少数，但是增长很快。但是呢，因为教会坚持啊，只有一位独一真神，只有一位主啊，他们啊基督徒只拜一位主，所以呢啊，他们拒绝拜凯撒啊。那么因为这样的缘故呢，所以他们被啊排斥啊，受逼迫，有的时候啊，不单单啊会被流放啊，而且会啊失去性命啊，会被杀。所以呢是在一个很严酷的逼迫中间。那么第二呢，就是说啊，这封啊这卷书是一封书信啊，那书信是基督给教会的信啊，约翰是代笔者啊，是啊约翰代基督啊写信给教会。那么在啊这一个信啊，这个信的文体啊，它是用启示文学的文体写的啊。启示文学在当时在一世纪前后啊是很流行的一种文学。事实上啊，在啊这个主前啊五六百年的时候啊，在旧约的时候，启示文学是相当流行的啊。那个启示文学它所注重的是临界啊末世的奥秘啊，他讲他常常用意象啊，讲一些意象啊，是用象征性的语言来描述的。那么在旧约里面啊，也有不少启示文学的书卷啊，就像但以理书啊，像以西结书啊里面一部分。那么同时呢，还有其他的书卷里面也有一些篇章都是的啊，就好像这个出埃及记的啊一些部分啊，这个在四世纪的一些部分啊，这些啊撒加利亚书。这些都是啊启示文学的文体啊。那么同时呢啊，这个书信它是先知预言啊，是啊先知预言，就是说它是代神传话啊，这个是替神来说话的，这个把神的话说出来，人被圣灵感动说出神的话来啊。所以我们需要留意这些的事情啊。那么啊，当我们啊思想这个时代背景的时候，就看到启示录的目的是啊，让基督徒怎么样子来面对苦难啊？那啊，怎么面对苦难呢？约翰就是啊，让我们看到全部的真相啊，
那我们啊，很多时候我们只看到眼前，只看到现在，但是约翰让我们不单单看到啊眼前的真相，也看到啊这个看不见的啊真实啊。看得见的现实是什么呢？啊，基督徒受逼迫是在苦难的里面。那当时罗马帝国啊很兴旺，但是这是一个啊世俗化的兴旺啊，是人追求物质的啊繁荣啊财富啊肉体的享乐啊，是在一个苦难啊和世俗化的一个环境的里面啊，这个是基督徒所面对的现实。但是呢啊，启示录让我们看到那个看不见的真实，就是啊我们是属于天国的啊，天国是啊是实在存在的啊，我们现在就活在天国的里面。那么啊，耶稣基督是天国的王，是万有的主，所以呢啊我们要超越，要突破那个看得见的现实啊，进到那个看不见的真实，活在那个看不见的真实的里面啊，这是启示录的目的。同时在时间上来说，这个当下啊，我们在当下是有苦难啊，有挑战啊，这个啊被逼迫啊，有苦难啊，世俗化带给我们活出圣洁生活的挑战。那么啊，我们同时呢，当下也有圣灵的同在啊，圣灵对我们说话，圣灵与我们同在。啊，将来啊，这个将来有审判啊，这一个悖逆的世界啊，不认识神的世界啊，会受到审判。但是对于我们属神的人来说啊，有新天新地啊等着我们啊，我们要进入新天新地，这是我们将来的盼望啊。所以在苦难的里面啊，我们啊如果能够啊按照全部的真相生活的时候，我们就不被啊眼前看得见的现实压倒啊，我们就不害怕啊当前的苦难和挑战啊。我们知道啊这个世界会受审判，但是我们的盼望是新天新地啊。那啊，在文体上面来说啊，我们要解读明白啊启示的意义，要学会啊这个是书信啊，这是启示文学啊，怎么样子解读，有些基本的一些原则啊，我今天不能够跟大家详细的来讲，但是啊我跟大家啊分享这些啊最基本的一些原则啊。书信呢啊，书信就是说要留意啊，这个读的时候是有关系的啊。那我们用什么角度去读啊？我们要用写啊收信人的角度去读啊。那当我们用收信人的角度去读的时候，要记得我们跟写信者的关系是什么啊，要去明白啊写信者他写这封信给我们的目的是什么啊。那么啊，当我们以收信人的态度去听的时候啊，我们要把它读出来啊，要用一个听的态度去听啊。这个啊，我们会待会我还会再讲到啊，怎么样子用听的态度啊来读这个书信。那么启示录啊是启示文学啊，启示文学啊用很多象征性的语言。那怎么样子解释这些象征性的语言呢？就是说我们啊理解这些象征性的语言要根据圣经本身啊它怎么用。那啊这个象征是什么意思，怎么象征法，所以我们要看旧约的背景啊，这个啊新约啊前面啊耶稣基督他也在讲到末世的时候，在啊马太福音、马可福音啊、路加福音里面啊有这个小启示录。他这个啊耶稣基督在上十字架之前，这个啊跟门徒啊也讲到末世的时候的事情。那么啊这个启示录用的语言跟啊耶稣基督在福音书里面讲到末世时候用的语言有相同的地方啊，所以呢我们要从那些啊旧约，从啊福音书来明白这个象征性的语言到底应该怎么解释。那么同时呢，这个意象的解释啊啊，这个圣经整体的信息是什么啊？约翰用的意象很多，在啊其他的地方也用到过啊。那么同时呢啊，启示录它本身也有解释啊，它这个啊，比如说它讲到说这个啊神面前的啊七灵啊七个灯台啊，在这个啊人只在七个灯台的中间。那七灵啊它就马上就有解释啊，七灵是指啊七个教会的使者啊，七个灯台就是指七个教会啊。那这个七啊七字本身也是有意义的啊。啊，首先我给大家啊讲两个例子啊，就是我前面提到的啊，到底怎么样子来明白这一个啊妇人啊，这个十二章的妇人的意象呢啊，这个他说天上显出大意象来啊，这个有一个妇人身披日头，脚踏月亮，头戴十二星的冠冕，怀了孕在生产的艰难中，疼痛
呼叫，天上又显出异象来，有一条大红龙，七头十角，七头上带着七个冠冕，他拖拉着天上星辰的三分之一摔在地上，龙就站在那将要生产的妇人面前，等他生产之后要吞吃他的孩子。妇人生了一个男孩子，是将来要用铁杖辖管万国的，他的孩子被提到神宝座那里去了。妇人就逃到旷野，在那里有神给他预备的地方，使他被养和1260天。那么看这一个意象，你要从整体来解释，而且呢从哪里开始解释呢？从最容易明白的地方开始解释，然后呢要从新旧约圣经的整体来解释这一个意象啊。那这个妇人到底是指谁啊？首先呢，我们看到这一段这个意象的里面最容易解释的是谁呢？是哪个事情呢？就是那个男孩子啊。我们很容易明白这个男孩子是指基督，因为呢基督是将来要用铁杖辖管万国的，基督已经复活升天，被提到神宝座那里去了啊，这是最容易明白的啊，这个是最清楚的一个事情。那么这个妇人是男孩子的母亲，所以呢这个好像第一个反应第一个解释就是这个妇人是指玛利亚，是耶稣的母亲，那这个是天主教的解释啊。可是呢这样子解对不对呢这个耶稣的肉身的母亲当然是玛利亚啊，但是呢他描述这个妇人的时候有一个这个象征在那里就是说他说他头戴月亮头顶太阳，脚踏月亮带着十二星的冠冕那这个意象是什么意思呢当时犹太人一读的时候就明白，为什么呢？因为创世纪37章第9节约瑟做梦说他梦见太阳月亮和星星来拜他那讲这个太阳星星太阳月亮和星星这个约瑟是指他自己是要做以色列的领袖他是要做整个家族的头所以呢这一个头顶太阳脚踏月亮带十二星的冠冕的妇人这个从旧约圣经的背景来解释呢，就是指以色列指以色列因为呢耶稣基督从肉身来说也是从犹太人出来的是从以色列人出来的所以呢这样子来解释这个是对的但是呢好像又有点不对，为什么呢？因为说那个龙逼迫那一个妇人，他就逃到旷野的里面在那里被保护生活1260天那这个是好像这个说以色列是不对的那这个是指什么呢这个当然是指教会从下文来解释妇人是指被逼迫的教会。那么把所有的这些综合起来的话圣经的解释就是这个妇人呢其实是指神子民的全体是旧约的以色列新约的教会所以我们这样子统一的来解释，我们就明白这个约翰在这里讲这个妇人是指谁那么讲讲这个666是什么意思那么看到这个在启示录的13章的11到18节他说我又看见另有一个兽从地上来，有两脚如同羊羔说话好像龙，他在头一个兽面前施行头一个兽所有的权柄，并且叫地和住在地上的人拜那使伤医好的头一个兽，又行大奇事，甚至在人面前叫火从天降在地上。他因赐给他权柄，在兽面前能行奇事，就迷惑坐在地上的人，说要给那受刀伤还活着的兽做个像，又有权柄赐给他，叫兽像有生气，并且能说话，又叫所有不拜兽像的人都被杀害。他又叫众人无论大小贫富自主的为奴的，都在右手上或是在额上受一个印记，除了那受印记有了寿命或有寿命数目的，都不得做买卖。在这里有智慧，凡有聪明的可以计算兽的数目，因为这是人的数目，它的数目是六百
666，那么在历史上啊，这个对于这个666是指谁啊，有各种啊五花八门的解释啊。那么啊，当然啊，这些解释在当时听上去都很有道理，但是过后之后，当然都证实不是真的。那我们到底怎么样子来理解这个666啊？约翰是什么意思呢？那他这里理解的关键是说，这个是人的数目啊。那么我们知道，圣经中的数字都有象征意义啊。在这一个情况之下，我们要记得啊，七啊代表神的完全啊，六呢其实是代表人的不完全，那三呢是代表整体啊。这个圣经里面这个数字象征意义常常是这样子，所以呢啊，这里的666啊，这个意思是什么呢？那个666是代表人的啊整体的不完全，那这里呢，它有两个兽啊，一个兽呢是啊前面的那个啊受了刀伤啊又重复活的那个兽呢，是指啊这个帝国啊，那后面那个兽呢是指啊这个世俗的啊宗教，这个帝国里面的宗教啊，那这个啊这个兽是指完全世俗化的人的帝国啊666啊，没有只有人啊没有神啊，只有人没有神，那么只有人的工作啊，没有神的安息啊，只有看得见的物质啊，没有看不见的那个实体啊，只有身体没有灵魂啊，只有精神没有永恒啊。那我们啊，看见这个世界啊，确确实实啊，是在走向啊一个完全的世俗化，只有人啊，没有神的啊一个世界啊。所以啊，这个就是666的意思啊。那我们理解圣经的时候，这是一些基本啊，要了解象征性语言，特别是数字的象征的意义啊。这个在圣经里面啊，我们可以去读解经书啊，很多解经书有很好的解释啊，是本于圣经来解释这些数字的象征意义的啊。好，第二个，那我们要从整体啊，从中心来看启示录的信息。那启示录信息是啊是。从耶稣基督写来的信啊，他说啊，约翰写信给亚细亚的七个教会，但愿从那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神和他宝座前的七灵，并那诚实做见证的，从死里首先复活为世上尊王元首的耶稣基督，有恩惠平安归于你们。他爱我们，用自己的血使我们脱离罪恶，又使我们成为国民，做他父神的祭司。但愿荣耀全能归给他，直到永永远远。阿门。看呐、他驾云降临，众目要看见他，连刺他的人也要看见他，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他哀哭。这话是真实的。阿门。主神说：“我是阿拉法，我是俄梅加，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那么我们看见启示录的主角就是那个复活的基督啊，是那个复活的基督，是啊天国的王啊，是要再来的主啊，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那我们读启示录的时候，特别要留意到啊，其实整个启示录的信息都是以复活的基督为中心的啊，他是教会的主，也是万有的主。那我们首先看到啊，在启示录第二章到三章啊，他借着圣灵在牧养和教导教会啊。那七个教会是指啊七种教会啊，七种不同的教会。那么啊，主耶稣基督对七种不同的教会有不同的啊引导啊。那么在启示录中间，在特别是四章五章啊，那一个啊，那些意象啊，末世的意象开始的时候，第四章五章有天上敬拜的意象，那么耶稣基督和父神在天上作王啊，然后呢接下来那些在末世审判的时候啊，这个六章到十七章啊，在这里是啊，他把那个末世的奥秘的书卷啊，那个封印是基督揭开的啊，这表示他是在人类历史中间掌权的。那同时呢，我们看见在末世的意象中间不断的重复有天上敬拜的意象，那么在敬拜的里面都赞美颂赞羔羊颂赞那一个复活的基督。那么我们看到在六章到十七章这些末世审判的里面他审判罪恶，同时呢也安慰义人，那么他带领他的子民
跟撒旦和其代理人来征战啊。我们看见那两个兽啊，是啊撒旦的代理人啊。那么啊，在启示录的后面啊，最后一部分啊，18章到22章，告诉我们啊，他要最后要来审判，要得胜啊，他要再来，要把新天新地啊带到啊这个地球上来啊。所以呢啊，我们读启示录的时候啊，我们就是要学习活在复活主的喜乐里面啊。我们今天虽然是在一个苦难和挑战的世界里面，但是呢，我们要活在复活主同在的喜乐里面。那怎么样子活在复活主同在的喜乐里面呢？啊，启示录也教导我们啊。第一个啊，就是我们要留意，在每天的生活里面要留意圣灵的同在，特别要聆听圣灵的声音啊。在啊启示录的第2章、第3章不断的重复说啊，圣灵对众教会所说的话，凡有耳的就应当听啊，所以我们要常常的听神的话语，聆听圣灵对我们说话啊，圣灵啊把基督的话告诉我们啊。那么啊，我们要常常的啊敬拜啊，在敬拜的里面我们就进入天国的真实啊，在敬拜的里面我们颂赞荣耀天国的王啊。所以对于基督徒来说，对于教会来说，敬拜是最重要的啊。这个啊，当时被啊基督徒被逼迫的时候，他们有的时候要躲藏到啊山里面去啊，躲藏到这个魂营里面去啊，他逃避啊这个逼迫。但是呢，就算是躲藏到那些地方去，他们还是敬拜啊。那我们啊在疫情的里面啊，这个政府说你们不可以啊这样子聚集了。那么啊，感谢上帝啊，这个用网络啊，在网络的里面我们照样敬拜。啊，当我们敬拜的时候，我们人啊身体虽然不能够聚在一起，但是神的灵把我们的心灵连接在一起啊，把我们的心连接在基督的身体里面。所以当我们敬拜的时候啊，我们不单单在地上，也同时在天国里面啊。所以在敬拜的里面，我们进到活在天国的真实里面啊，超越我们啊这个眼见的现实，颂赞啊荣耀天国的王。那么啊，我们知道基督是主的时候，是啊万有的主宰的时候，这个世界虽然纷乱啊，但是呢，我们知道无论怎么样，他在掌管啊，在啊战乱的里面啊，在瘟疫的里面啊，基督在掌管啊，他仍然是万有的主宰。那么啊，对于我们基督徒来说，重要的事情是我们要聆听、分辨他的旨意啊，遵循他的旨意，遵循他的命令。那么我们在苦难的里面，啊，有盼望啊！这个世界是没有盼望的，但是啊，属神的人啊，基督徒教会是有盼望的，因为主要再来啊，他要把我们带到新天新地里面去啊。那当我们啊明白这些的时候啊，我们就知道啊，要用什么样的态度来读启示录啊。约翰说，他说耶稣基督的启示就是神赐给他，叫他将必要快成的事指示他的众仆人。他就差遣使者晓谕他的仆人约翰，约翰便将神的道和耶稣基督的见证，凡自己所看见的都证明出来。念这书上预言的和那些听见又遵守其中所记载的，都是有福的，因为日期近了啊。那么因为是啊书信啊，所以我们要念啊，要听啊，要听。那念听了之后啊，就要遵守啊，遵守其中所记载的。当我们遵守的时候，我们就会蒙福啊。这个啊，神的啊时期啊近了啊。那我首先我们要念和听啊，念和听这个啊，启示录里面啊，这个在第2章、第3章不断重复的啊教导我们啊，这个要求我们圣灵向众教会所说的话，凡有耳的就应当听啊。那怎么听呢？啊，听的时候就是首先呢，我们要祷告啊，要留意，要祈求啊，我们能够进入圣灵的同在啊。我们读圣经的时候要祷告啊，要啊提醒我们自己啊，圣灵跟我们同在。那求圣灵帮助我们能够专心的聆听啊，知道啊圣灵跟我们同在。那么要用一个接受的态度来听啊，这个啊不是啊。啊，批评论断怀疑啊，而是一个接受的态度啊。啊，有不明白的啊，要寻求去理解啊，求神赐恩典光照，让我们理解啊，而不是怀疑啊。或者呢啊，自己啊脑洞大开啊，自己想出各种看上去很奇妙的啊方法来去解释啊。
而是我们要带一个谦卑的心啊，祈求圣灵来解明神的奥秘。同时呢，我们要带着想象力听啊，带着想象力听，不是胡思乱想啊，不是幻想啊，啊，带着想象力听是啊，本于可以看见的啊，看见那个不可见的啊。那么啊，我们啊看见这个世界和万物，看见人的时候，就看见造物的主啊，看见神的创造。我们啊看见物质的东西，我们看见运行在物质里面的道啊，运行在物质里面的生命。那我们看见教会的时候，我们看见这是基督的身体啊，那个看不见的基督啊，透过教会啊显明出来啊。我们啊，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啊敬拜的时候，我们领会到啊天国和属灵的真实。所以啊，带着想象力啊去听啊，是从可见的看到不可见的啊，领会天国和属灵的真实。那么啊，当我们听的时候啊，听到神的话。最重要的啊，如果有意义对我们来说有价值，就是要行啊，要遵守这个预言啊。那预言呢是从神来的啊，预言是从神来的，关乎将来也关乎现在啊。那啊我们啊这个啊现在啊怎么样子活啊，是要朝向将来的，是相关联的啊。那么啊我们要选择，要做决定啊！这个，神吩咐我们的话，他不强迫我们做啊，我们要愿意去遵循啊，是要做选择啊，是因将来的结局选择当下的生活啊，在当下的啊这个情况的里面啊，世人都很惧怕啊，那世人啊受很多的啊诱惑，物质财富啊，娱乐享乐啊，那些啊荒淫的生活的啊诱惑，那些快乐的诱惑。但是啊，我们要选择过圣洁的生活，因为我们将来要进新天新地啊，我们的结局不是灭亡啊。那么啊，我们要遵守预言啊，遵守预言啊，有几个方面。第一个呢，就是要悔改。那我们在啊神的面前，我们认识自己。读七个教会的书信的时候，我们在主的面前光照啊啊，认识我们自己，我们有哪些长处啊，是被主所称许的，我们有哪些缺陷啊，我们有哪些啊过犯啊，是啊被主所责备的啊，我们要悔改。所以啊，读启示录七个教会的书信啊，不是去啊评断论断别的教会啊啊别的基督徒啊，读七个教会的书信是要来认识自我。光照自我，认识到啊，我有没有什么被主称许的地方？我有什么要悔改的地方啊？我有啊，从主领受啊什么应许、什么祝福啊？那么啊，主啊悔改，我们啊听从圣灵的话语的时候，我们就能够活出来啊美善的生命，活出来啊真理、公义和慈爱啊。那么啊，从神的话语，我们也得到力量。啊，从神的应许里面，我们得到盼望啊，有信心、有盼望来面对苦难，可以啊，忠心到底啊。那么这一年多啊，这个我们都面对很多的挑战，但是啊，我们啊，靠着主给我们的信心，靠着主给我们的盼望，我们面对这些艰难，我们忠心的服侍啊，坚守到底。那么在啊，有受更严重的啊肉体的逼迫的地方啊，那些的。弟兄姊妹啊，也效法过去寻到榜样啊，能够啊忠心到底啊，靠主的同在，靠着圣灵的帮助去面对苦难啊。所以呢啊，当我们能够啊遵循的时候，约翰有应许说是有福的啊，这个有福啊，关乎将来，也关乎现在啊，现在就蒙神的祝福啊。首先我们看到啊，有得胜的赏赐啊，启示录。第二章、第三章讲到各种啊，我们活出来得胜生活的赏赐，我们活出来荣美的生命啊啊，会啊这个吃啊神乐园中生命树的果子啊，我们将来会领受生命的冠冕啊，上帝啊赐给我们那个隐藏的马拉吃啊，赐给我们新民啊，新民就是我们要被改变成为一个新的人啊。那同时呢啊，这个虽然列国看起来强大。可是呢啊，教会啊有胜过列国的权柄啊，那么看见啊，教会啊2000多年来经过很多的患难，可是呢啊，列国啊一代一代都过去了啊，列国都不在了，可是呢啊，教会还在啊，教会有制服列国的权柄啊，教会啊真正的啊
掌管啊，带领啊人类的历史向着新天新地而去啊。好，那么我们看到啊，这个我们有基督的同在和安慰啊。启示录第四章、第五章啊、第六章到啊二十章中间啊，常常的转向天上的敬拜。那么啊，如果我们啊真的是啊顺服主的命令啊，忠心的来敬拜啊，谦卑的来敬拜，感恩的来敬拜的时候，那不管在什么样的境况的里面啊，我们有敬拜的喜乐啊，我们在地可以如同在天啊，因为啊圣灵让我们在啊敬拜的里面进入天国的真实啊。那啊对我来说啊，这个啊。每周的生活啊，有各种的挑战啊，常常有啊郁闷、有压抑的时候。但是啊，每周日啊敬拜的时候，我就感觉到特别的喜乐，特别的有力量啊。因为啊，这个时候我专注圣灵的同在，我把眼光定睛在基督，定睛在天父的身上啊。我被提醒啊，我是实实在在的活在天国里面的，所以啊，就有啊喜乐啊，有力量啊。那么我们有新天新地的盼望啊。啊，我自己啊本来是一个很悲观的人啊，我不信主的时候，我看见这个世界，看见人生的终局就是死亡啊，啊这个世界的真相就是丑恶啊，啊人是很丑恶的。那啊，当我看见人性的真实，看见生命的终局的时候，我就觉得没有意思啊，没有盼望。但是当我后来信主的时候，我读圣经啊，特别是读到启示录二十一章二十二章的时候，我就啊感动的流泪啊，因为呢这个盼望啊实在是美好啊。那啊我信主二十多年了啊，这个啊常常读启示录，读到后面的时候，我还是啊像当初一样啊，心里面心被恩感感动的啊流泪啊，那种安慰的泪啊，喜乐的泪啊啊，这个这是啊是。不是所有的眼泪都是不好的啊，这个啊这一些的眼泪啊是啊是美好的，因为啊是有从神来的安慰，从神来的盼望，从神来的啊喜乐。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啊，求主帮助我们啊，我们啊能够啊读启示录的时候啊得着啊这个从圣灵啊，从圣灵得着胜过苦难，胜过死亡，胜过惧怕的盼望啊啊！虽然啊，眼见的世界可能真的是啊，充满苦难啊，这个死亡的阴影笼罩我们啊，让我们心里面充满惧怕。那啊，当我们读启示录的时候，我们要记得啊，在第一世纪，在第一世纪的时候啊，基督徒是少数中的少数，他们不但被犹太教的人排斥，更加活在独裁专制的政治体系之下，随时都有生命危险。他们生活中熟悉的经历就是死亡和惧怕。那么啊，当时对于这些处于弱势的人，心中肯定啊充满各样的问题啊，就像我们今天啊，有时候也难免有这样的疑问啊，这个世界还有上帝吗？为什么上帝迟迟不主持公道啊？死了怎么办？那我这样坚持信仰值得吗？那么启示录啊，启示录啊，这个啊这些啊信息啊，上帝借着启示录的信息啊，让约翰啊把启示录的信息传给当时的教会。安慰和鼓励这些活在死亡和惧怕里的人啊。那么我们看到两千年来啊，启示录的信息不断的安慰啊那一些活在死亡和惧怕中的基督徒啊，安慰教会。所以啊，求主帮助我们啊，愿但愿启示录也让习惯啊忧虑和惧怕的我们，在当下，在现在，活出那植根于基督受死、复活和再来的盼望。愿主祝福我们，阿们。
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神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你们众人同在。阿们。